实我也是个好孩子，只是没有你们要的那么优秀。啊呦啊呦，我就是啊呦啊呦啊呦，真是个啊呦。我也不是故意调皮捣蛋，只是喜欢快乐和自由。啊呦啊呦，快乐的啊呦啊呦啊呦，自由的啊呦。大人们小时候也和我一样，为什么现在变得喋喋不休？我是啊呦，优秀的优，幽默的幽，自由的由，朋友的友。我是啊呦啊呦，我是你们的朋友。我是啊呦啊呦，我们都是啊呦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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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是美人鱼，哎呦！游泳好凉爽啊！哎，怕了？哈哈哈哈哈哈！是的。哎呦！我来了！我会游了。阿优幻境挑战开始。跳跳，鲨鱼！小心！今天是幻境的最后一轮比赛。在之前的比赛中，阿优队赢了6场，兔子队赢了5场。本轮挑战后就能得到密码，解除守卫模式，取出超级萝卜。萝卜归谁？赢的一方。打成平手呢1分为2。不行，放心，我们比分领先。土匪赢了这一轮，我们至少还有一半的萝卜。本轮挑战任务：钓鱼。钓得多的队获胜。这个能钓到鱼？钓鱼3道具之一，发光钓鱼竿。阿优队得1分。这么容易？我也行。他们4个，我们3个，不公平。为了双方人数平等，给兔子队增加1名强力外援。第4只兔子，我是兔子，我的腰！什么强力外援啊？来拖后腿的。没想到是博士，他年纪那么大了，行吗？小心！我拿过钓鱼冠军。嘿，
得7分。老了，以前我能27连吊的。比赛就是比赛，我不会放水的。没事，他们那边就一个博士，我们有4个人。我们赢定了！阿妖队总分5，兔子队总分12。你们要输，你们要输，你们输了可不要哭！来！神气什么？又不是你掉的。别急，我们慢慢来。再慢就被博士掉光了。等等，不是说钓鱼3道具吗？第2样道具绘画卡片。让我们每天一起笑一笑，闹一闹，生活美妙，每一天都是新鲜，快乐成长，没有烦恼。我和你，真实的自己，转过身看到坚强的脚印。我和你，每天在一起，生活变得